格子，格子吃饭了。石溪，你敢看？放这儿吧。也太好吃了吧！没了。哎，再搞一点，快点啊！麻溜的。我卖完身就回来。卖身？这青天白日，堂堂八尺男儿，没想到竟做这样的营生。晦气，你竟然一直能听懂我的话，你在玩我吧？就是在玩你。吃饭了。真香啊，先干饭吧。吃完了，哎，留不留？回来。干嘛？母爱我。外面。还挺俊，我去，凑那么近干嘛？为什么又是素的？不碍事啊，我想吃肉。女神啊，成功了啊！别破石头，你再去你，好痛啊！你买二两肉吧，抱着我，快点，抱起来，走路小心点啊！一切都听哥哥大的。你要输了，你把那个肉寄给我。你留子，哎，有我在，没人能动。果然气息更重，自己太险。